小米速七都撞成这样了 ，A、B、C 柱竟然没有发生形变扛住了。不得不说，这车身结构是真的硬。虽然不知道事故是具体怎么发生的，但是从这损伤程度上来看，撞击力度呢是直接拉满了，整个右前车轮都撞没了。从车顶以及悬挂塌陷来看，整辆车大概率是翻滚了，还不止翻了一圈。车内气囊弹开，中控驾驶台纹丝未动，没有入侵驾驶舱，车门呢也可以正常打开，但是天窗塌陷了。这就是全景天窗的弊端，除了好看一无是处。一旦发生碰撞，天窗是非常容易破碎的。小米速七的车身安全性再次得到了验证，这也是为数不多和特斯拉一样，一旦出现任何问题都会被全网监督的。从3月份小米速七发布以来，已经是被各种放大镜寻找问题了，至今呢也没有什么太大的缺陷，足以说明雷总确实没毛病。当然，你也可以直接打开懂车第3D看车，还能直接上门试驾体验，简单方便，不会选错。